耶！我们是来自东莞 TLC 国际学校的学生。我是从玉道龙国际学校广州的学生。我们来到 Popcorn 参加了全港首个音乐机器人大赛，得到了大奖。我们在做这个机器人之前，有过很多的困难，就是第一次做的时候声音发不出来，然后重新做了一次外形，可是做完外形后还是不出来，所以我们改过6次，然后那个全部都改过，然后现在就可以变成这样子。谢谢 Popcorn 和香港机械人学院给我们这个机会，让我们得到了大奖。所以下次如果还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就会参加那个机会。谢谢。